这2天 Playground 新增了模型，名字就叫 Playground V1。今天来试试看有什么变化，然后测试一个他们的 beta 功能。进入网站，这里看一下，有了 V1 模型。来写几句题词，试试效果。有点奇特，稍微调整下参数。出错了，这个 quality and details 不能超过50，超过了要付费了。找别人的题词，这个不错，复制来。这不太对吧？我要承认是我的错，不是新模型的错。画个花瓶吧，这还不错。这个可以，这里有个功能，可以把脸修得更精致。Playground 有一个 beta 功能叫 Canvas， 我们来看看有什么用。这上面4个图标，点击这个会出现一个方框，可以随意调整尺寸。第一个是导入图片，2个方法。第一种是从电脑本地导入。先来测试一下去除不要的物体，用橡皮擦掉这几个东西。点击 Generate， 又出错了，说是有不适合的内容。那选盘水果了，绝对不会有违规了。擦掉不要的东西，点击 Generate， 成功。这个烂葡萄处理的不好，这个是有难度。导入图片的另一个办法是从 Playground 自己的收藏了找图，用图片链接，我们复制一个过来。我们来测试 Canvas 的第2个功能 Outpatient， 先把图导入进来。把这个框框拉到外边，点击 Generate， 看看会发生什么。自动加上了，和原图很大。两边都扩大，基本上可以，就像本来就是一张图。不好的，我们来擦掉。
放到一边，我们再导入一张图，也来如法炮制。考验一下 Canvas 是否能完美把这两张连接成一张。效果不错呀，下载保存。今天测试了 Playground 的 V1 模型，还是不错的。网页版的作图工具模型不多是最大的短板，希望能不断增加。Canvas 功能非常好用，有点出乎意外的好了，很看好 Playground 的未来。